妈，要是不把这个卖爆，真的都对不起这个商家，他这个价格太合适了。主要它是冰淇淋绿豆饼，你们都知道冰淇淋绿豆饼一般都得做到20块、30块钱发到手，然后它这个到手价给你看一下，姐妹们，我的妈呀，5块9毛9一盒，9块9毛9，9块9发到手是2盒，姐妹们，我吃的今天这个吃的是芋泥的啊，它这每一盒是300克的，姐妹们，哇，冰淇淋的呀，绿的那个我这是芋泥的，哇，好吃啊，这个是真的香，皮儿超级薄，然后奶香十足，它不是普通绿豆饼，这是冰淇淋绿豆饼，然后更加细腻。哇，真的超好吃，宝宝们！就这个啊，你们买回家收到后，你尝一尝，你看看它这个个头，哇，这里面这个馅料，这简直了，姐妹们！这个馅料占比是非常的高的，里面就是薄薄的一层小皮儿，然后这个皮儿是非常非常松软的，能感受到吗？巨好吃，买回家自己尝一下啊！